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今晚至明22日，气象局持续发布低温特报，到了明天冷气团减弱，气温有望明显回升，西半部高温可来到26度，是温暖舒适的天气，不过还是要注意日夜温差哦。中央气象局指出，此波冷空气将持续影响到明天清晨，西半部低温只有11至13度，高屏及花东也只有14、15度，其中嘉义以北局部空旷地区受到辐射冷却影响，低温下探10度。明天白天随着冷气团减弱，加上阳光热脸，气温回升明显，西半部高温预计在23度至26度，大致为稳定晴朗的天气，东半部高温则在21至23度，云量稍多，有零星降雨几率，由于日夜温差大，也要提醒大家留意衣物的增减。空气品质方面，明天中南部扩散不佳，以及马祖、金门受境外污染物影响，为橘色警示，其他地区则是良好至普通，指标污染物为下午2、5。明天台南以北、东半部及澎湖、金马、沿海及邻近海域亦有9至10级强阵风，浪高可达3至4米，海边活动或海上作业请注意安全。第26号台风启德今天下午位在鹅銮鼻西南方2130公里海面，朝西方移动。第27号台风天秤也在今天下午生成，两者对台湾皆无直接影响。